Hello， 大家好，我是建工小柯。大家今天看到我摆满了一桌这个食材，应该知道我要讲什么吧？有很多老铁他咨询我关于饮食的问题。我之前对饮食呢，其实有拍过这个碳循环的系列视频，大家可以在我的微博里面去搜索碳循环关键词，就可以找到相关的视频。但是呢，碳循环视频里面他只说了如何计算的问题，饮食的其他方面并没有涉及。所以这次我决定做一个系列饮食的视频，你放心啊，这个视频的内容不会像平常的一些饮食的文章或者说视频，只是说刻板的去搬运一些这个理论知识啊，还有一些这个数据什么的，我觉得它没有什么实际的借鉴意义。因为健身饮食其实是很简单的，当你真正根据自己的情况搭配好，你会一直去使用，形成一个习惯。我认为呢，这个才是让健身更长久的一个关键因素。所以接下来我会根据我的亲身实践来说说我对健身饮食的理解以及如何具体操作，好吧。那说到饮食肯定离不开我们的三大营养素啊，虽然说很多文章或者视频都讲过这个东西，那我再强调一下，碳水、蛋白质、脂肪，对不对？然后我们先说碳水。这个碳水呢，是给我们身体去提供能量，让我们能在健身房里有力气去举铁。我会优先去选择淀粉类的食材，因为淀粉会更多的变成肌糖原储存到我们的肌肉细胞里面去，这样的话让我们有能量去进行训练，这是我们在平时举铁非常非常需要的。下面呢，我来介绍一下我的碳水选择。然后这一片呢，是我平常经常吃的碳水，然后米，然后像这个薯类，还有我们这个燕麦。这个米呢有白米和糙米，然后这个糙米今天没有。这边你像这个土豆，然后像这个地瓜，这些呢都是可以长期吃的。除了这三样呢，我还有几个是平常可以作为搭配偶尔吃的，比方说我们这边的面条，山东拉面，然后你像我们这个面饼，然后还有我们的面包，然后我们还有美国这边这个常吃的这个 pasta。 当然我现在还没有列出啊，还有在国内咱们这个北方人常吃的这个大馒头，然后大包子啊，然后油饼、油条，还有煎饼果子，都在我手上，你看到没有？我是北方人，我想想我都流口水。所以说，不要误以为你健身了，那我刚才说的这些东西你都不能吃。那为什么这些只作为这个搭配来吃呢？是因为这些食物里面它有这个面筋，然后它的英文名称叫做 gluten。然后小麦为原料的这个制品里面是最为常见的，都会有面筋这个东西。有些人呢会对面筋有这个过敏的反应，所以在美国很多食物呢，他们会上面标注叫 gluten free， 那它叫什么，就是无面筋嘛。虽然过敏人群它这个整体比例啊是很少的，当然我自己不过敏啊，但是我在增肌减脂期吃很多的时候呢，我会感觉肚子不太消化，这个对健身效果我觉得非常影响。所以呢，我刚才说的那些传统的面食你可以搭配吃，但是不要长期的大量吃，这个非常关键。说到这里我顺便补充一点啊，就是我们这个燕麦。那这个燕麦呢，通常因为加工工序的问题，它里面会含有一定量的这个面筋，但是就我个人经验而言，就长期吃我并没有觉得身体不太舒服，就是感觉还不错，挺好。那说完我们这边的这个主食，接下来就要说说我们这个蔬菜。这个蔬菜在我们日常生活里面是不可或缺的啊。那这个蔬菜呢，严格意义上来说其实它也算碳水，它里面有丰富的这个营养素和这个纤维素，但是呢我并不把它记为我的碳水摄入量，因为它里面这个碳水含量实在是太少了，计算起来实在太麻烦。我一般常吃的呢就是这个西兰花，然后青菜我今天没有买啊，还有那个竹笋，竹笋也没有买，只剩这个家里。通常也还会吃一些这种切好的这种混合的蔬菜，成包的比较方便一点。我一般每餐都会吃一点，这样的话让我感觉整体这个消化吸收啊会比较好一些。我相信你看过很多健身视频，就它里面就是吃一些这个西兰花和还有那个竹笋，其实你完全不必局限于他们这个西兰花和竹笋。是因为这些蔬菜呢在美国它非常常见，然后即使不健身的人他也会经常吃。对于蔬菜呢，只需要注意一点就行了，就是淀粉类的蔬菜你要去计算它的碳水量，像这个红薯，然后这个土豆，这个就不必说了，大家都知道都要计算我们这个碳水量，就相当于主食嘛。另外大家容易忽略的就是要注意我们的玉米。今天啊，你看这个玉米棒子，
玉米，还有豌豆、青豆这些。然后豌豆、青豆我今天没有，然后今天呢只是有这个玉米棒的。平时大家很多这个餐食里面可能都会有一些这种玉米粒来作为一个调剂，其实这个玉米里面的碳水含量是很高的，特别是你在减脂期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这个玉米的一个摄入，包括我刚才说的这个豌豆和青豆。说完刚才这些，接下来就要说我们这个水果。对于水果，一个常见的减脂误区就是啊，我不吃主食了，那我每天改吃水果不就行了吗？其实不是这样的。第一呢，是水果它没有饱腹感，它会就是你吃了之后，它会让你吃更多，这样的话呢，热量在无形之中就增加了非常多。第二个呢，这个比较重要，就是水果里面这个果糖，这个果糖它不像葡萄糖一样可以储存成那个肌糖原，为我们肌肉提供能量。所以说我平时这个水果啊，吃的非常的少，非常有限。那我自己比较喜欢吃的呢，就是这个香蕉。这个香蕉就是我觉得携带非常方便，然后呢，在没有饭的情况下，它可以作为一个练前餐来应急一下。虽然说它里面的这个果糖它不能就成为肌糖原为我们提供能量，但是它里面还是有一些这个葡萄糖的，所以说这个利用的就是它里面这个葡萄糖。我自己呢并不是特别喜欢吃水果，所以说其他的水果除了香蕉我也基本是不吃的。现在我们是说完右半边了，说完我们这个碳水，接下来就要说我们的蛋白质。哇，这个真的是太重要了。蛋白质重要性我就不再赘述了啊，就当我们努力举铁这个撕裂肌肉之后呢，我们需要蛋白质中的氨基酸来帮助我们去修复我们的组织。在说这片的食材前，我想啰嗦一句啊，就是中国的饮食结构跟美国很不相同，就是中国传统的宝塔膳食结构呢，它这个底座是碳水，然后蛋白质是在这个塔顶。所以一般中国人的中餐饮食结构，碳水是占了绝大部分，其次是脂肪，最后才是蛋白质。你可以想一下，你平时这个比如说你吃个早餐，我吃个包子，喝碗这个豆浆，其实像那个包子外面的皮都属于碳水，包子里面的肉就那么一丁点点，那也算这个蛋白质，然后可能里面还有油加这个脂肪，对不对？然后你比如再喝一个这个豆汁，那个豆汁还是稀释过的，那里面也没有，说实话没有多少蛋白质。这个整体这个一餐，你看碳水比例是很高的，你再延伸到你其他的中餐晚餐之类，你都可以发现这样的一个规律。所以说如果你想长肌肉，你除了训练，你还得增加这个蛋白质的摄入比例才行。这种情况下，一般你像我们外面的这种外卖啊，就不能满足需求了，最好的方式就是自己做饭。好吧，我们这个先说一下猪肉。我今天没有买这个猪肉，因为我不吃啊。我只有在吃中餐的时候我才会点这个猪肉。我并不是说这个猪肉不好啊，其实瘦猪肉的蛋白质含量跟这个鸡胸和牛肉啊，它相差无几，其实是很高的。我不吃的原因是因为这个瘦猪肉，如果你不加一些脂肪去做的话，它做起来不好吃，非常的柴。我相信你应该有这样的一个感觉吧。像那个鸡肉和牛肉，然后他们在做的时候，最起码它里面还有一种水分，就吃起来还比较有一些口感，对不对？因为你要经常吃嘛，这个口感真的非常重要。所以说呢，我是一直吃这个鸡肉，还有这个牛肉，同时还有我们这个鱼啊、海鲜啊，还有我们这边的这个鸡蛋。那像我们这个鸡肉呢，就是我在减脂期一般会选择这样的鸡胸，它容易控制这个脂肪的摄入来源，还有它这个量。那如果是在增肌期呢，我还会加入像这样的一个鸡腿肉作为一个食材来源，有时候我还会吃一些这个鸡翅，真的是非常的美味，增肌期确实好一些，对吧？我觉得鸡肉对我来说，我觉得还挺消化的。说完我们这个鸡肉呢，我们再说一下这边的牛肉，就是我们常说的这个 red meat 红肉。跟这个鸡肉一样，我在这个减脂期呢就会买一些这种瘦牛肉来吃，但是如果是在增肌期，我会加入一些其他部位性牛肉，因为这个牛的不同部位的肉，它里面这个脂肪含量啊是不太一样的，所以说你一定要看好这一块。我一般会选择在练前餐来吃这个牛肉，因为这个牛肉里面这个天然的肌酸嘛，就让我觉得练起来非常的有劲儿，真的有时候比我吃那些外源性的补剂还要爽一些，我个人感觉。那说完我们的牛肉，接下来就要说我们这个鱼了啊。说实话我真的不想说这个鱼，因为我非常讨厌海鲜，但是因为它容易消化，可以增加食物的多样性，我还是会吃一些。一般减脂期呢，我会选择这个白鱼，比如说这个罗非鱼啊，这个就是罗非鱼，还有这个巴沙鱼等等。增肌期的话呢，会加入三文鱼，三文鱼今天也没有买。
因为我知道国内很多这个罗非鱼啊，其实都是巴沙鱼。我个人觉得它没有什么影响，它根据后面这个营养素啊，你这个计算量就行了，不用纠结我必须要吃罗非鱼，必须要吃什么什么鱼，不用那么纠结的。除了我们这个鱼，另外一个海鲜呢，我这个虾我还能接受，一般我吃的话基本都是这个水煮虾，可能会蘸一点酱油，但是这个虾呀，它里面这个蛋白质含量比较少，所以说有时候你要吃很多，不建议大家就是把这个当做主要蛋白质来源，你可以搭配着吃，当你蛋白质这个摄入量很高的时候，这样的话会让你更容易满足你的这个蛋白质的摄入需求。最后呢，我们来说一下这个酸奶，刚才差点把它给忘了。这个酸奶呢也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蛋白质来源，因为我自己啊有点这个乳糖不耐受，就平时喝牛奶会感觉有点不消化腹胀，因为酸奶呢它经过发酵会更容易这个消化吸收，所以减脂期呢我一般会选择这个低脂，比如说现在你像这个脂肪含量它几乎是零，然后里面只有13克的一个碳水，糖只有6克，那蛋白质呢它有15克，但是在增肌期呢我就会选择这个就是可能糖分稍微高一点的这个酸奶，因为那样酸奶的口感会更好，就喝起来真的很舒服，这个稍微有点涩。好，我们说完了这边的碳水，我们说完了这边的蛋白质，那接下来肯定是我们的脂肪了，对不对？就是我们这边虽然说它的空间只有一丁点点，很多老铁他们不管是在增肌还是减脂呢，他们都害怕脂肪的一个摄入，其实两个阶段脂肪都非常非常的重要，因为脂肪它也能给我们身体提供能量，来帮助肌肉的生长，只要我们学会分辨这个脂肪的类型就可以了。我的这个脂肪来源其实很简单，首要的来源就是我们这边的这个橄榄油，然后还有我们这个坚果，像这个 almonds， 然后或者说其他一些花生啊或怎么着的。然后我现在想说一下我们这个橄榄油啊，我这个橄榄油呢它是属于这个精致橄榄油买的这个，那精致橄榄油它可以直接喝，它的消化吸收会非常好啊，我一般是混合这个蛋白粉然后这样喝就比较方便一些。那除了刚才那两样呢，其次就是这个蛋黄酱，我非常喜欢吃蛋黄酱，它去拌这个蔬菜沙拉真的非常的美味，每天成为我的一个算是这种零食吧，小吃。它里面主要是含有这个多重不饱和脂肪，刚才里面我们说的是单一不饱和脂肪，这个是多重不饱和脂肪，不要弄混了哈。那除了我们蛋黄酱呢，还有就是我们这个鱼，虽然刚才我在蛋白质这个里面已经说脂肪里面还要提一下，因为这个鱼里面有咱们的必需氨基酸 Omega 3， 就 Omega 3，那这个呢对我们身体特别好，然后你自己去上网查下资料你肯定也知道，但是为了方便呢我还是偷懒喜欢用这个鱼油来代替，因为它们是制作好的嘛，里面的含量比较高，比这个单吃鱼要强多了。这个脂肪说到最后呢，给大家提个醒，有一部分脂肪你需要尽量的去避免，这个呢就是我们肉中的脂肪，我们就拿这个鸡腿肉来举例吧，你像这个鸡腿里面你看这些脂肪啊尽量都不要吃，比方说我们常见的这个猪肉里面这个五花肉，还有这个什么鸡胸里面这个鸡皮啊，这个怎么样的尽量都要剔除掉，这些呢都是一些不好的脂肪，就尽量不要用这些脂肪来代替你每天这个脂肪的摄入。好的，那以上呢就是我的个人饮食情况，希望能通过我的介绍能帮助你更好的去了解我们身边的这些食材。其实你光去看那些这个营养的书籍啊，或者说网上一些这种营养文章什么的呀，是远远不够的，你得就是自己切身去实践起来，根据自己的这个目标还有我们这个身边的这些条件哈，去形成自己一套健身饮食的体系，这样的话呢你才有这个进步的空间，然后你这个健身才能够持久。那有什么问题欢迎在下面去给我留言，我们一起来交流一下，那下一个系列视频我们再见，如果你喜欢不要忘记点赞转发和评论，拜拜。